大家好，我是小慧，欢迎您来到我的频道。洋葱是我们日常生活中常见的一种蔬菜，它的营养价值特别的丰富。平时我们适量的多吃一些洋葱，对我们的身体是有很多好处的。但是洋葱和冰糖一起煮水喝，会有一些什么作用呢？相信有很多人都不知道。下面我们就一起来看看它的做法和作用吧。首先，我们来准备一个漂亮的紫皮洋葱，清洗干净后，把它的头尾给切掉，然后再把洋葱对半切开。我这个洋葱比较大，我们要一半就可以了。再把洋葱切细一点，喜欢怎么切都可以，只要把它切细就可以了。全部切好后，我们把它放入砂锅里。再加入适量的冰糖，最后倒入2碗的清水，然后盖上盖子，开大火把它煮开。洋葱水不能久煮，水一开我们就可以关火了。然后我们让它再焖5分钟，这样我们的洋葱冰糖水就做好了。我们用勺子搅拌一下，让冰糖和洋葱水充分的融合在一起。然后我们把它盛入碗里，稍稍放凉就可以喝了。洋葱冰糖水可以润肺止渴又化痰，有一定发汗解表、预防感冒的功效，还能促进食欲，有助于消化。平时伤风感冒咳嗽，可以喝上一杯洋葱冰糖水，可以起到很好的缓解作用。以上就是洋葱冰糖水的小技巧，喜欢的朋友可以收藏起来试一下。谢谢大家的观看和支持，我们下期见。